猪汁来了，妈，这个煮裂了。收到以后热一下吃，因为现在天太冷了，你收到以后它容易就冻上。太好吃了。这个怎么？这这小玩意儿成仙了，它本身是卤筋味儿的，箱子里会送你一个干料，蘸着吃。我一般都是不蘸的，就干吃，最多配个蒜。太香了。呸！哎呀妈，太香了！火珠子不是水煮蛋啊，它跟水煮蛋的味道是完全不一样的，类似于水煮蛋加炖鸡的味道。它底下这个底座吃也行，不吃也行，比较梗就 Q 弹。只是吃多了怕不消化，所以有些那个主播是不吃的。哎呀，这个汤是精华。这个汤太鲜了，我快不录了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